手术善其事。针眼就是我们眼睛的眼睑里面有很多的腺体，它会分泌一些皮脂，那些皮脂的话会进到我们的眼球表面，然后它可以帮助我们稳定我们的泪膜，让我们的泪液中的水分不会那么快的挥发掉，所以它可以保护我们眼睛不要产生干眼。那当它腺体阻塞的时候，那个里面的皮脂就分泌不出来，然后就会在我们的眼睑里面堆积，所以你就会看到一颗或摸到一颗肿肿的。那如果它是有感染的，就是所谓的我们说的针眼或者是麦粒肿。那如果它是没有感染性的发炎，那就是我们所谓的腺粒肿这样子。因为麦粒肿的话，主要是有细菌感染引起的，所以它会红肿热痛，它很明显就是会痛，然后它会化脓。对，所以有时候也可以看到脓头，或是你可以看到那一滴针眼里面就有点白白黄黄的脓在里面这样子。那如果是腺粒肿的话，因为它本身是一个我们眼睑的腺体阻塞，主要是睑板腺的阻塞，然后造成它的皮脂在那个睑板腺里面堆积这样子。那它长的位置通常都是比较深的位置，那也会突突的，但是它不会痛这样子。所以这是两个主要的差别。其实如果就是你眼皮没有不够干净，譬如说你化妆然后都没有卸干净，然后如果种睫毛没有清洁干净，或者是说你原本的皮肤就比较油，像是有一些脂漏性皮肤炎的人，它就比较容易会产生针眼。那另外如果你是过敏，然后会造成我们睑板腺的开口那边有阻塞的话，也比较容易会产生针眼。因为其实有一些比较轻微的针眼，或是不管是麦粒肿或者是腺粒肿，它有可能会自己就缓解。但是当我们看到的时候，我们一定就是可以做一些保守的治疗，避免它恶化到需要去做手术。那一般就是以前就是阿公阿嬷会教我们用对侧的手去把眼皮往外拉，做按摩。那其实它的作用是帮助我们说比较大一点的力道，然后可以去让我们按摩以后，可以让那个眼睑板腺体的开口可以顺利的将它的腺体排出来这样子。那另外的话，可以做一些热敷，协助这个腺体的排出。只是如果你是感染性的针眼，然后可能有合并一点蜂窝性组织炎的话，这种急性的发炎期会建议你不要热敷，要不然有可能发炎会变得比较严重。其实我是第一次听到。对，有些会长针眼是因为他们的生活作息不好，譬如说睡眠不足啊，吃很多油炸的食物。然后当你睡眠不足比较累的时候，我们的眼轮匝肌就会用力的收缩，然后造成你的那些睑板腺、皮脂腺的开口排不出去，这样子有堵塞。所以我猜想那样子的方法有效的话，是因为他用盐腌肚脐后，你就必须躺着休息，他强迫你休息。对，如果多休息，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治疗方法。对，但是我们不建议你这样做，我们就直接多休息就好了。我觉得千万不要。第一个就是怕你会造成它的感染，然后再搓的话，有时候不小心如果戳到眼睛，眼睛会破掉，很危险。那确实有一些针眼，譬如说它的有一些脓头或是比较大颗需要去做手术处理的时候，我们建议还是
有医生来做处理会比较安全。一方面保护你的眼睛，另外一方面，因为它有些腺体长在我们眼睑比较深的地方，你针能刺到的地方有限，而且你的切口不够大的话，就没有办法有效的把里面的，譬如说肉芽组织啊，或是那颗针眼的外囊啊剥干净，它有可能就会复发。对，而且你如果没有消毒好的话，你从表皮把它戳进去，有可能又把表皮的细菌带进去更深的地方，造成它的感染变严重。对，所以不建议自己去戳。但是通常如果他说他敢用针戳自己眼睛，我都会先敬佩他一下，因为真的是蛮危险的。但是我相信有很多病人他们也是比较害怕来需要进行手术啦，所以有时候都会放到很大。所以我会建议说，如果你们有发现你们的针眼是已经可以一颗大小，用手摸起来就是硬硬的，那个状况的话，有时候通常点药不见得会消，可能就要来找医生进行手术的治疗。手术的内容的话，主要是我们会看它的针眼是长在靠近外部或是内部的。那如果是外部，我们就会从眼皮的地方做切口；内部的话，就是眼睑翻起来，从睑板那边做切口。那进去呢，我们会用一个刮勺，帮你把你这里面的脓啊，或者是那个针眼的囊袋啊，或是它有一些发炎的组织啊，纤维化的组织全部都挖一挖，把它清干净。主要就是医生在操作的时候，我们也要小心的保护你们的眼球，因为有时候眼皮在翻来翻去，器械进出的时候要小心角膜的上皮会受损。但是通常我们会放一个保护的板，所以其实风险相对是蛮小的。那当然不是所有的针眼都是需要手术治疗的，有时候你除了你自己按摩热敷以外，另外，我们可以给他一些抗生素或者抗发炎的药水和药膏，也是会有帮忙的。饮食上的话，就是要避免油炸的、辛辣的食物，才避免它会再度复发这样子。然后照顾上的话，我会建议病人就是至少1个礼拜内手术完以后，洗头洗澡水不要碰到眼睛，当然不要去游泳，避免说那些有细菌的成分的水去污染你的伤口，又造成次发性的感染。要看它做完多久，因为其实我们的针眼如果它长得比较大的话，你挖完以后，它里面就会空空的，你需要一段时间让我们的组织去做修复，所以这时候你去按，你就会觉得好像有一个东西空空的什么，但其实已经清干净了。你到时候再过几周追踪的话，有可能就会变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可能性就是它回去以后，它的针眼又复发又在长了，所以里面还是有东西。这样的话，有可能就要再进行第2次的手术。那还有第3个可能就是那时候他手术的过程中，因为他的譬如说流血的状况太严重，让我们没有办法把手术可以完整的把里面的那些譬如说针眼的囊袋拿干净的话，有可能就会有残留的组织在里面。那这种状况的话，也是可以考虑说观察。那有些人会在局部打一些类固醇，它有可能会慢慢自己吸收缓解。那如果真的太大的话，可能还是要再进去做一次清除的手术。尽量我们第1次的时候，手术的时候就会把它清干净了。就是如果非不得已，它如果是真的又在长的话，我们才要进去做。如果譬如说点药啊、打针都没有效的话，我们才会再进去做。其实不会，因为它就是你自己的睑板腺感染或是发炎，所以它并不会有传染性。